好，来继续来看高雄这间全国学生人数上多的高中职中山工商，总共8000个学生，要防疫是真大的挑战。学校为一个入校门，都一层一层来监督把关，都惊有浪芳。一个行入校园，这很像伊画面内规片铺设无任何异常的情形。寒假总算结束，全国学生人数上最高中职伫高雄的中山工商，8000名学生，校方唔敢待伊，对一路请了后，就开始定定把关。每一秒好几声，再去看学号，若是尾数是单数，第一节下课去。嘛，因为学生的数量多，挂水暗的规定特别严格。我们所有的室内，包含校车上。然后包含在教室上课，我们就是保持通风，然后不使用空调。我们还是不能掉以轻心。校长定定各种事项，画面放大一看，不是伫大礼堂，惊肺炎疫情传播。学生坐伫教室内面看电视荧幕，比较舒服啊，就不用坐在那个活动中心或者是站在草皮上，不会就一直接触到挤来挤去的，这样那就安全很多。总算倒来到校园，2、3个月无见面的同学，即马拢挂嘴暗，互相拍招呼。特别时期规矩搁较侪，嘛是为着避免疫情，袂伫校园扩散。